王座之上，不过是一颗孱弱的心脏，但瓦砾被燃尽时，周遭皆成枯骨，枯骨被斩获尽覆。在迷失的尽头，我终于看到一颗晨星，是他为我指引了黎明。 而当黄昏落下后，我看到了百夜不灭的战火，众生献祭的血肉，乌托邦的家乡失去了太阳的庇佑。快跑！快点！ 为什么要逃走呢，我亲爱的国王？在这永不谢幕的决斗场，成为只属于我的困兽吧。